蓝白果然是哥俩好，一对宝，也都不学好哦。监察院依政治现金法来进行所有不分党派公职人员选举现金的相关管理，也基于他们调查各个行政部门有无缺失，所以启动了台志光、金华城等案子的调查，这也是依宪法所明定的职权来行使，何错之有？如果民众党为了废监察院，就是为了护航民众党的一党之私，为了包庇柯文哲的一人利益，那这种为修宪而修宪，这是错误的宪政操作。